约翰福音是人救主，这个路加福音是人救主，那好，那他说，但是你看，我们如果以前读是四福音，然后呢，就会觉得说，他就是反正交错的讲嘛，就讲主耶稣这个生平啊什么等等，大概这里补充那里补充，实在也没有看不是太出来，甚至很多地方都是相同，但是借着我速读圣经，我可能读到约翰福音才2天之后就读到，对不对？所以我就记得，我就记得了，原来这一句话前面那里第3节的时候读过，哪里，你就很快的有一个很全面鸟瞰式的图画，哇，那对我也产生了一个极大的影响，所以我真的鼓励弟兄姊妹，我们能够花时间，一个人不容易，我们呢就找同伴一起来读，这个连续性的，快速的把它进入，读着，哇，灵里面呢，特别当然我们还需要用灵来接触这个话，对不对呢？后面我们待会会来操练，我们呢边读边呼求，边读彼此来享受，读着有感觉，有摸着，就跟主祷告。读着觉得喜乐，就跟弟兄分享，就在那个过程中，弟兄姊妹，这个你里面会有一种被遇见、被触动，有一种发烫，有一种深切的渴慕。那我们呢，就会像这里说的，像财生的婴孩，在那切慕那纯净的话语。好，最后他就再加强一下，叫圣经是主的话，就是灵，就是生命啊。无论如何，我们的深入和进入我们就是要来接触那里，接触生命，借着话，借着我们运用灵，我们来处这个与主之间有相遇，被主自己来遇见。与主之间有很多深处的交流。好，感谢主。那我们呢，简单的来说到这边，后面呢是导读主的话，我们就要来做一些的实行。那在这中间呢，这个我们再把刚刚那首诗歌来唱一唱。我们一起站起来，把那个副歌来。好，我请起。太激动了！有心有我的举起，有心有我粮食，学校公园我海边哪里都不在乎。我们祈愿一切你会表示丰盛，哈利路亚，主你超过一切想。好，我们在唱的时候，因为这有一个很关键的词嘛，后面他说主的灵冲破一切的现实。好，那我们刚才前面的唱了，我们这个能够彼此有激动的唱。好，我们这一次换个唱法。好，我们如果你不记得，没关系，你看一下。那如果你记得呢，眼睛闭起来。好，我们稍微唱慢一点。好，我们盼望这个，我们试试看，我们用我们灵的深处来唱伴奏。那有没有什么不同的遇见？好，还是可以齐秦。稍微慢一点点。有心有我的举起，有心有我。
唱。哦，当你可以唱，你可以宣读，你可以导读，你也可以闭着眼睛上去祷告。里面来说，这个从我们灵的深处，再来与主相遇。然后呢，这个在祷告中，在这样的这个歌词中，我们来得着那又新又活的句子，得着又新又活的主，来试试看。要唱，要祷告。好，那我们现在要来操练一件事情，就是借着导读来操练。他这里有提了几件东西，叫导读主的话来享受生命的话，目的是为了接触神自己，把它做实物，对不对？那如何导读呢？所以第一个他说要用灵，对不对？然后第二呢，跟同伴们一起。第三叫做短、快、真、心。那我们来试试看。这个先这样试试看，我待会后面我们再进一步的来说。我们来导读前面这里经文，以弗所书6章17跟18节。17跟18节。我们看看是不是用3到5分钟的时间，跟隔壁弟兄姊妹两找同伴来导读。来，我先一起宣读一次对。还要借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接受救恩的口味，并那里的见，那里就是神的话，时时在于祷告，并尽力坚持，在这世上行行，且为众圣徒祈求。来试试看。是有反应的，所以我们边读不是只是读这个字句中到底哪些字比较重要，而是呢读着跟主讲的时候，你里面有一种与主之间的互动，这个互动你注意灵里反应，那个反应呢会产生出一些的感觉和话，这就是我说的灵感，还要借着各样的主耶稣。要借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主我愿意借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主耶稣是祷告，主祷告，我愿意跟同伴祷告，不止个人祷告，要跟同伴祷告，主早晨祷告，晚上祷告，时时祷告，我愿意祷告，你里面越跟主讲，你越有感觉，你就再跟主讲，这个就是一直交互式的这样的来说，说着，你会发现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因为你越跟主说，越跟主说，与主之间有一种交互的相遇，那我们就越很多东西都拨开了，比如说这个心思的飘荡，比如说很多刚刚可能在进入主话之前的所想的很多事情，很多的拦阻掺杂，很多人都去除，间隔也去除，因为你又边呼求主，边接触主，那个灵与灵的相遇，这时候我们就遇见主了，对不对？那遇见主就遇见光，对不对？遇见光就蒙光照。有光你就有光照，没有光你怎么照？对，这里都是暗的，照我吧，没用，就是没有光。但是你遇见光就有光照，有光照就会看见自己有许多的缺陷，对不对？若是这个有什么缺陷，最后呢有光照就会带成认主。当然，除了遇见主有光。当然，遇见主还会这一个光也是启示，你会从这些话中
得着一些新鲜的启示。那当然我们在团体中不容易如果团体中最后不一定，因为认罪通常应该是个人与组织，因为我们认罪不用去师父告诉人家所以但至少我们可以在团体的祷告中到地步，我们试试看我们呢速度稍微慢一点不要那么急促，然后呢我们也不要这么的大声我们只要跟隔壁的弟兄姊妹尽量能够听得见你用点深处的力量就可以了比如说我说这里还要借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你看我声音不大，但是我还是有点力量那我不一定要很大声那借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那因为我这么大声，所以旁边人他就听不到，旁边那一组就听不到隔壁的人，对不对？然后于是呢，他又要更大声，因为他要让别人听到，所以他更大，还要接着各样祷告祈求，然后他又因为又干扰，他又更大，还要更大，所以最后大家都在这个彼此干扰中，很难进到深处我们试试看然后这个用你的深处的力量但是呢不要太大声，隔壁能够听得见就好。然后呢速度不要太快试试看，从重读开始。你如果没有到这里，就不要往下走懂意思吗？也就是说，我们刚刚说还要借着各样的祷告祈求大家这样重读你不要重读完，你觉得已经读太多遍，就直接往下走。接受就认头盔，接受就认头盔，然后重复了20遍，也差不多了，再往下走。不要这样，也就是说，你重读完要重读完就化成祷告。祷告的时候注意灵中的反应，再祷告，然后呢，在这里面看有没有什么光照，有了再往下走，试试看速度稍微慢一点，然后声音不要太大。但也不是太弱，不是虚弱有力量但是呢，不要什么意思太大，试试看，跟隔壁的。进那里的剑，那里就是神的话，时时在灵里祷告，并尽力坚持。在这世上进行，且为众圣徒祈求。不错那个我看他第2次跟第1次的这个导读的情形就比较深入不太一样。那因为我们时间关系，也只能用5、6分钟。事实上，这样的2节经节应该至少可以导个20-30分钟。那没关系，我们呢还有几分钟的时间，我想请弟兄姊妹照着你刚刚导读的，你里面灵中有什么对这些话的反应？摸着，简单的2-3句话分享一下。就是有的就讲姊妹，这个摸着要在灵里祷告，时常在心思里为了自己的事祷告，当就是有事情可以祷告。到了需要在灵里祷告。摸着他说到祷告乃是各样的，那就摸着这样各样的乃是说各个时间点、各个机会不管是在娱乐场所、在学校、在医院、在家里、在马上、车上、枕上，都是可以祷告的。然后主就光照我说，其实我有很多的时候可以祷告，但是我就是不愿意祷告。像我在医院，其实很多时间都可以祷告。比如说在开刀的时候就可以祷告，比如说在看病人的病历的时候也可以祷告，但是我就是不祷告，这就求主赦免主啊！这些时间我也要祷告。一位弟兄，一位姊妹。然后姊妹站起来，就下一个弟兄就站起来。我很摸索，就是可以借着祷告，我们可以得着很多事情。因为我之前上学期的时候就有每件事情都有去祷告，然后每天晚上坚持都要祷告才睡觉。
然后其实主就给我很多事情，就告诉我说，我其实就在你身边。我摸着他首先说到还要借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我摸着我们并不是以此为满，我们天天都需要有这样的还要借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然后与神有交通，来接受这个头盔以及那灵的剑。我们需要有这样的渴慕。问摩托他说到我们要借着各样的祷告，然后来接受救恩的头盔。问摩托我在祷告到这个救恩的头盔的时候，就好像这个主的救恩成了我的保护，就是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使我们在祷告里面不受到任何事物的打岔。问摩佐要接受这个救恩的头盔，并那里的剑，是要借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对啊，我常也是跟宇轩一样，就常常很多时候可以祷告，但就不祷告，所以我就被仇敌一直的攻击，就没有救恩的头盔跟那里的剑。我们摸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是跟姊妹祷告的过程中。像主任对我时常是为着自己有祷告和祈求。我在这里说各样的祷告和祈求，可以为着我们的众圣徒们，可以为着我们的同伴们，也是要为着神有祷告和祈求。大家祷告一来一往中，就与主有亲密的交通了。我要借着各样的祷告。还有祈求，我在各自什么时候都要记得在灵里祷告。不管什么时候，不管在上厕所也好，或是睡觉也好，睡觉前也好，我们都要记得时时在灵里祷告，而且并尽力坚持，要持续下去。这个是主告诉我的。我们说这个如何接受这个救恩的头盔跟那最后这两位，祷告和祈求，那在祷中就很被主光照，我到底是有够多的祷告和祈求，愿意更多的操练有这个祷告跟这个专特的祈求。我们摸着这个接受救恩的头盔，并那里的剑。所以摸着我们接受救恩的头盔，接受那里的剑的路，乃是祷告和祈求。很多时候常问主说：主啊，你救恩的头盔在哪里？主啊，你那里的剑在哪里？主就很光照我，在祷告里。我们是要借着祷告和祈求，来接受那里的剑，来接受救恩的头盔。太好了你会发现每个弟兄姊妹在这样的深处的这个导读之中，就有很多的触动，然后还有很多的光照，再来还得着启示。你会发现说，有时候我们说觉得好像不知道怎么样来这个深研，或者说不知道怎么去应用或经历，实际上解答都在导读之中。导读，看自然而然就能够有深研。导读里面就有主就告诉我们如何实行了。导读你就有启示，导读就有光照，导读灵就被触动，导读灵就被充满。所以这实在是一个绝佳之路。我们是要持续的来导读神的话，让我们这个能够持续的这样的来操练。时间也差不多，时间交给弟兄。